ANGELABABY 30日出席浙江卫视跨年演唱会，挑战一个人唱完全场。虽然还是被吐槽全程走音，甚至因此登上热搜冠军，但因为表现镇定又甜美，仍收获许多好评。而他回到饭店自拍时，儿子小海绵突然在一旁用奶音鼓励妈妈，让 Wonder Baby 惊喜又害羞。在6度以下的低温穿上无袖小礼服 Wonder Baby 登上浙江卫视跨年演唱会，开全麦演唱123我爱你，用独有的撒娇音唱歌，从头到尾都笑得甜美出了名的音痴，挑战一个人唱完全场，还是被部分网友吐槽全程走音，甚至因此登上微博冠军。事后自己发文问哪一段跑音了，又表示我回去练歌了，幽默大方回应获得好评。除了 Angelababy， 林俊杰则改编《雪落下的声音》。浙江卫视连续第4年在30日先举办跨年晚会，演出阵容庞大，实力派、偶像派还有资深艺人齐聚一堂，提前开跑的跨年晚会抢先让观众一饱耳福。